选择一个符号，置入到画面中，断开符号的链接，调整花朵的颜色，将它重新创建为一个符号。使用符号分腔工具，拖动鼠标，创建符号组。使用符号位移器工具，移动符号位置。使用符号紧缩器工具，将符号聚拢。按住 Alt 键单击，则会使符号分散。使用符号缩放器工具，调整符号的大小。按住 Alt 键单击，可以将符号缩小。使用符号旋转器工具，调整符号角度。使用符号着色器工具，调整填充颜色为红色。在符号上单击，改变符号颜色。使用符号绿色器工具，使符号呈现透明的效果。按住 Alt 键单击，则会适当还原。使用符号样式器工具，在图形样式面板中选择一种样式，添加到符号中。